喝多了，不让回家怎么办？我回来晚了。你还知道啊？哎，我能不回来了吗？我都说了，喝了酒就别回来，爱睡去睡哪去。哎，我这不跟朋友好久没聚了吗？你这一身酒气，谁跟你过啊？走，出去！一身酒气。你咋管那么多呢？哎爸，说不说喊他再喝一点？他说回来跟你说一声。哦，赶紧去拿钥匙。赶紧。你带我爸去喝酒，进去，回去。